有18%的体脂，他可能8%的体脂。既然说他肥，8%，我他妈现在肥成这个鸟样了！我靠！我靠！我靠！不练。我记得当时兄弟们，这个什么叫天赋？他比了一场比赛拿到了职业卡，他又比了一场职业赛拿到了奥赛。我打了3场，这个职业赛我才拿到第一次拿到冠军。今年之前有人问我说平玉龙今年这个奥赛能够拿什么成绩？我觉得我当时直接说，我说可能会比我19年还要好。这个就火箭，兄弟们，这个已经不是那个飞机了，这是火箭，顶多是高铁，这个飞机，这个就是直接火箭。2场比赛现在已经登奥赛了。你第一次比赛的时候，你所有的那些都已经练好了。对。很多人第一场比赛的时候还哆嗦。他是有足够的艺术修养，他2胡拉的真的很好。这个艺术修养这个东西真的是你是刻到骨子里面去的。但有很多人他不知道什么是美。你看有很多人做造型的时候蹲到一起，本来腿就短，他要往下蹲，对，显得腿更短。你有没有听过他拉2胡？真的拉的非常棒，我看过。我这那个水平真的不是开玩笑。你这个2胡什么水平？考级都考到8级之后也没考，然后后面就自己练了。所以兄弟们，你们学健美之前得搞点艺术，懂不懂？你看我虽然也不叫什么正经艺术吧，起码我以前从很小开始跳舞的，练兄弟们练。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萝卜，欢迎来到我新期视频。这是我备战奥赛的第一次，所以既然是第一次，那么我必须得邀请点重磅的。在我旁边的是皮玉龙大哥，这边的是我们的康神。今天我们要练一发咪咪，你们从很早的时候就在催我跟2位大神一起约练。那么今天我们3个史无前例的，好吧，这是一场史无前例的训练。你们有任何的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昨天的话，我们因为一个粉丝见面会，也就是我代言这个，也不是代言这个啊，我代言的 UP， 然后我们一个粉丝见面会，所以集结了我们3个奥赛选手。很多粉丝来到现场过来支持我，然后给我打卡，然后说一些寄语，然后祝福我的奥赛成绩，非常感谢。我说萝卜也是我的精神领袖，我们全实验室都很喜欢你。以及我知道很多小伙伴非常期待更多运动员涌进奥赛，更多中国运动员也非常有意思，因为目前来说已经有很多中国运动员登上了奥赛。最想打败哪一位帅哥？全部干掉，全部干掉。在我看来，应该是中国历史上热度最高的一次，因为太多的运动员，而且都是你们喜欢运动员登上奥赛。你们也可以告诉我你们喜欢谁，打在公屏上，让我看到有多少人你希望他们进奥赛，好吧？话不多说，我们准备开始今天的这个宗旨，就是练胸，而且是叫无中指啊！这个意思。这个腿很有特色，我腿放松了，你就感觉你现在是残疾人举重的，你这个感觉好像在做妇科检查，大哥。对，康哥说腿要放松。对，这个对了，这个对了。32个，来吧。这个是热身吗？我以为是比较友好的这种交流局，对不对？大家可以多交流一下。33推不起来，只能推32。我上次在我另外一个朋友那边33，压力来到我这里。
就200了。我怎么不行？来自212的时候，你们都在，我们在拿这个东西都在推啊，他是真的是在非常健美，非常控制。几个？20个。他在嘲笑我。没有，慢慢来，不着急，我可以躺在这里。不用着急，慢慢来。来自212的嘲讽。对，不怎么讲话。做多少个？100个。4组做100个，估计也是有困难的。状态最好的时候，那是在上一次备赛之前，4组做了111个。没有想到你。保留了，有所保留了。其实你如果要做极限的话，这个 AD 你撤离力竭之后 ，ADP 再恢复到之前的状态，大概需要3分钟680秒，这个时间是死。你再强的话，你 ATP 是恢复时间都需要180秒。知道没有？你的球员休息时间太短了，需要增加。所以你看，西斯在组间玩手机是有道理的，但是会员玩手机就可能不对了啊。对，哎，所处的阶段不同，因为职业选手和业余选手是有区别的。因为你把你自己推向极限，你需要更长时间来去恢复，而他们没有推向极限，没有资格去休息那么长时间。所以你看，西斯他是有资格在组间玩手机看视频。你们不可以，知道吗，弟弟们？看这个视频的时候正在训练，不好意思，请关掉这个视频，继续去训练。这样吧，其实真的要去做代谢压力的，就不仅仅要是去做大重量，其实高次数也是非常有意义的。它对于提升你肌肉的质感有直接的好处的。格林他之前17年来中国有一次，他那个在讲课的时候，我跟他翻译了一堂课，他做所有的训练动作，第一组不计重量不计次数，有3个正式组，他会做20 RM， 跟着做15 RM， 再做12 RM， 再换动作。那他会慢慢加重量是吧？就是慢慢加重量。20 RM、15 RM、12 RM， 然后换。对，在我们看来都是算高次数了。但实际上，这个对提升肌肉的质感啊，这非常有作用。你长肌肉确实是需要6到12 RM， 但是你提升质感，让肌肉有更多的细节，还是要去做高次数。听到没有，弟弟们？这个你们还谈不到肌肉质感。做工，康哥做了15个，看我的格局了。冲了。轻松了。再把这2个字打在公屏上。我是偶尔，比如说今天心血来潮，我在比赛之前嘛，有一次我推180，我推了6次，然后曹鹏推了8次。曹鹏力气很大，他太可怕了，他卧推。哎，多几个？18个。看吧，他在调戏我们。来自212的曹鹏。对他每次很稳定。我刚刚做15个已经做过了。我们90后小年轻干我一个老年人不太好。哎，对，我跟平荣都是。你们差2天嘛？对，我们就差2天生日。他是94年11月24，是吧？对。我的天赋真的在职业运动员里面真的不算好的。什么叫天赋？我们同龄人2场比赛直接。
他说没有肌肉，那我是什么样？我只剩脂肪了。加油加油加油！哇，怎么感觉那么重？注意力集中，注意力集中。对，太，你这胳膊都晒黑了啊！这不叫晒黑了，懂不懂什么叫分离度？好的，你都先奥赛，你不懂什么叫分离度吗？把这平自由器械吹成了固定器械。来，还是几个？16个吗？还是18个？牛呀！走到夹胸去吧。好，夹胸。夹胸嘛。器械归位，现在做最难的这个动作，器械归位，做高素质的撸铁位。康哥，我问一下你，就是你在做这个跟别人做的好像不太一样。来，你按我的思路来做一下。用20，来试试。脚不要弓步，来试试。脚不要弓，就是所有的重心全部再放在这个胸上。想取一点点宽，取一点点宽，往后站，收腹肌，胸中取一点。好，走，往下走，往下，想着往下，再俯身一点点，再来一点俯身，再来下巴收一点，下巴再收一点。OK， 好 ，OK， 打开，胳膊伸直，再伸直一点，肘屈少一点，往这个地方走。胳膊伸直，对，感受你的上胸，朝这个地方走，屈一点点宽，走，打开，走，下，朝这个方向去走，胳膊伸直，对，感受你的上胸，自己去体会，来，对，我觉得我要看一下我的对，下巴收一点，含一点胸，肩再往下放一点，肩往前走一点，肩往前，对，把感觉往上胸去走，不要往前太多，手往下，手想着往下去，对，上胸，你好好学习，认真听讲，手臂打直，哎，对，含紧胸，手臂打直，往前送，哎呀妈呀，我不说了，你自己练吧。肘屈再少一点，对，肘屈少一点，然后再多屈一点宽，收一收腹肌，屈一点点宽，再屈一点宽 ，OK， 好，手往这个地方来，你试试看。哎呦，我没打到了头。你看，好好练，上胸会更多。其实侧重的方向还是因为你是要让你肩和你胸骨的这个距离缩短，你才能让你上胸。胸还是前凸，是前。你想想看，你胸是从你的锁骨的内侧瓣、胸骨，对吧？第1到第6类发肌处给到肱骨带一节，你要让这个距离缩短，才能让你的上胸过来。也就是旺斯要干这一块。你看我现在就算肥，我这地方还是有一点。不止有一点。其实不需要下胸的，你想想看，无论是男的还是女的，他胸往下掉肯定是不好看的，一定是胸往上挺的。但是你如果挺胸去做这个动作的话，也练不到上胸，一定要稍微含一点胸。压一压腹肌，你再去收，你这样才能收到你的上胸。你如果挺胸的话，你像这样的话，只能收到你这个地方。你要略微的含一点胸，打个引号，略微含一点胸，你才能让这个地方极限为缩短，你才能练到你的上胸。打个引号，我已经掌握了，看好，照猫画虎的功底我还是有的。对，打开，肘屈少一点，你不要往前去抱，往下去走。打开，对。哎，屈一点点宽，只是胸椎有一点点微曲，然后屈宽，然后做完之后多向上去收一下，手再抬高一点，含一点胸，对，你再收，然后再手交叉的时候再带一点内旋，上胸才能多。这样内旋，这样全都是上胸，腹肌在对，这样去缩短它的距离。
这样上胸才能发达起来，参与更多。他这个手臂是不是还再打直一点？你更再伸直一点，再伸，你只要肘关节没有压力，你再试试看。对，拉开，彻底拉开。有史以来体脂最高的时候。往后推，往后推，把肩往后拉一点，肘往前推一点，肩往后拉一点，肘再往前推，肘再往前推，身体再往前倾。对 ，OK， 肩再往后拉，对，这样把你胸廓打开，肘再往前推，肘往前推。对，很好，肩再往后，把胸廓再打开一点，身体往前倾一点，腿稍微并拢一点，腿稍微并拢一点点，还是带八字，还脚跟靠拢一点。还有就是你这个动作的时候，你不要这样，肩一定是往后，把胸廓打开，然后肘往前推，身体再往前倾。对对，这样胸就打开了，身体再往前倾。对，腹外斜肌压下来，身体再往前压一点，腹外斜肌压一点。OK，nice， 腹肌。对，踮一点点脚尖。对，但是不要太刻意。对你这样的话，左边肩膀高一点，左边肩膀再高一点。对，左边好停。赶紧脱慢点，我先穿好衣服。你说这件衣服大了，这件衣服这么小。好了。哎呀，你再外旋多一点，你这样会更夸张一点。推。你身体不要往后点，身体往前倾一点。身体往前倾，因为裁判从下往上看。你把上身再往下压一点。对，再往前压。一手。我的背上，我的背太长了。康哥，采访你几个问题。像你的话，一般备赛的时候会有规定，大概什么时候开始吗？比如提前3个月，还是提前2个月，还是看感觉？我备新西兰赛花了差不多1个月时间，巴西赛1个月时间，比奥赛的时候准备1个半月时间。这次可能温哥华时间稍微长一点，但实际上呢，也就是1个月多一点点，该出状态也都可以出状态。那你自己出状态是因为很了解自己身体吗？对，08年到现在比赛比了14年。那你一般减的话，大概会减多少？体重的话，其实不会减太多，可能还越减越重。哦，所以你不会按体重来，你主要是还看状态。对。那你的碳水、蛋白质肪的比例呢？其实我会做碳循环，但我碳循环会非常严格。我零碳就真的是零碳，我3天零碳。3天零碳。对。就没有可见的碳水，就没有可见的，比如说我跟自己安排50克玉米啊，50克紫薯啊，没有，就零。但是我会给自己安排，比如说训练完之后给一个小的苹果，也就这么大啊，实际上也有10几个碳水，那个就忽略不计啊。你这个体重，我这个蛋白质，如果我做碳循环的话，我在低碳水蛋白质也不可能超过150克，这么低？对，所以你把热量缺口拉得很大。但我脂肪会吃的会多一点。那你就跟我一样，就是脂肪挺需要的，是吧？其实脂肪应该多吃，自身合成一些激素，还是一些乱七八糟东西都需要有脂肪存在。你脂肪主要吃哪些？都吃啊，牛肉也吃啊，对吧？羊肉也吃，猪肉也吃，然后这个猪肉你也吃？吃啊，为什么不吃啊？就像那种坚果也吃，把子肉也可以吃。可以吃，没有问题。看来我不是把子肉把我吃胖的，我是吃的热量太高了。其实你只要把热量缺口给制造出来，因为我的热量缺口可以制造的比较高一点，然后我比较扛得住。我发现了，对。你看我到现在，我今天就吃了1顿饭，很可怕。我本来早上没有吃东西，然后上午上课，中午练完之后，然后回去吃了一份健康餐，然后一个汉堡王那个小的汉堡，然后跟着到现在也没有吃东西，然后就汉堡王那个一点点面包，然后那个健康餐里面也就2片肉。而且你备赛好像不做有氧。我做，你做有氧？谁说不做有氧？你做多有氧？我每天的有氧不会超过2次，然后每次不会超过半小时。那强度会高强度还是中等？
高强度，因为是这样的，当你再去做低心率的有氧的时候，虽然说脂肪供能的比例会很高，但是它的总的量会很小。那么当你再去做高强度的高心率的有氧的时候，你脂肪供能的比例会减少，但是它的燃烧的总量是一个非常大量。你要向这样去看。跟我是必须得做有氧的，做有氧要去做，一定要去做。但有的人就可以不做有氧，有的人是可以。有的运动员确实，我认识有很多的，并且很厉害的运动员，他就控制饮食。对啊，因为他自身的代谢足够高。大家要搞明白，当你再去减脂的时候，有氧只是锦上添花，最重要一定要是拉高代谢。当你代谢高了，才能把你的脂肪给烧掉。你看所有的甲亢的病人，他不做有氧吧，他该吃还是吃吧，他该瘦还是瘦，他原因在哪里？因为他甲亢了，他的甲状腺异常的分泌过多的甲状腺激素，导致它代谢升高，所以它就瘦。所以说你如果不做有氧，其实一样没有问题，前提是你的代谢要足够高。那你不吃东西，你皮质醇不会高吗？皮质醇会高。那么你连续的3天低碳之后，我会给自己一个cheat day，我不是 cheat meal，我是一整天24小时，是我的 cheat day。过了晚上12点就是我的 happy hour。原来如此，那确实每个人备赛有很多不一样。我知道那个金鱼，你知道，但是我带我身边的人都像这样去做，都有很好的效果，都会减得非常好。那我要是不是零碳3天试试看呢？3天碳1天吃。金鱼很奇怪，金鱼1天吃1顿饭，但是它只是那一顿，那就是区没有，它1天只吃1顿。其实包括像 Dexter， 他有一段时间是白天吃的很干净，晚上来一顿 cheat meal， 这个也是类似于的思路，这样的思路，并且你想想看，他肌肉量这么大，他这代谢也这么高，他这样来是完全没有问题。对，他说他好像40岁之前都没做过有氧，然后根据他了解自己的身体，对，需要了解经常比赛来说他了解自己。对，像康哥比了14年了，然后我比了第几年？第6年了，而且你比了多少场比赛？你记得吗？我不记得了。但是我比的比赛相对来说国际比赛会多一点。对，所以他非常了解自己身体，我觉得大家也可以多去尝试一下。我自己也需要更多的尝试，因为我之前一直类似于用一种方法，只是在细微的改变，没有做颠覆性的一个创新。所以这次我有可能会做点颠覆性的这个创新试试看。一个好的运动员，他最关键的是什么？他要去了解自己。那么身体会在你备赛期间，你做出的这一些给身体一些压力之后，它会相应的做出一个反馈。而在这个时候，你要去捕捉到身体给你的反馈的信号你要知道身体给你这个反馈，你应该怎么样做一个相应的调整。所以说这就是经验，你要人教是教不来的，一定要靠足够多的比赛来去累积这样的经验。然后还有就是要有足够的知识储备，因为科学的东西才是可重复的。那么你如果仅仅是靠经验也是不行，经验主义也是不行。所以说一定要多去看教科书，教科书上面的东西是经得起推敲的你如果只是看这个人经验那个人经验，可能每个人会有一些细微的一些差别，不是完全可重复你去模仿，比如说模仿罗尼的饮食，你模仿出来可能你会变成一个胖子，对吧？罗尼那个代谢搞不好但是卡特他就属于那种很极端的，他是1天吃很多餐那种。卡特2小时1顿。对啊，他属于很极端，他没有欺骗餐好像。我觉得白人可能对碳水会比较敏感，然后所有的白人但凡碳水吃多了就会很容易发胖。非常感谢康哥在我的备赛的第1期系列也给大家一些干货。那当然了，我相信很多人也不需要比赛，但是对于前者而言也是一样的，学会了解自己的身体很重要。这次是我的第1期，然后未来我还会有接近16周多的时间，然后会给大家贡献更多的视频。如果说你们想看，欢迎来留言。然后后续还有一些大事情需要跟你们讲，应该就在后面的两三期视频里面。喜欢本期视频，别忘给我43连，我们下期节目见。